我熬过了风雪又一年，心中的苦难言。我尝遍了生活的苦辣咸，可唯独没有尝到甜。一身风霜我落人间，心酸无人怜。含着泪眼我归苍天，但求余生多如願。日做夜做就自尋死路，日早夜早就光租用早，日捱夜捱就遲早接埋，日威夜威就遲早瞓低，日醉夜醉就長命百歲，杯上杯落就認真快樂。男人唔去滾就皆因手頭緊，男人唔鹹濕就女人好心㗎，男人唔飲酒邊有靚女跟你走啊？嚟撈世界就燒酒唔好戒，想揾世間財就燒酒唔離台。燒酒雖有毒，唔飲唔舒服。哎，你好，請問一下，在你們廣東話裏面那個卜爺是什麼意思啊？卜爺啊？啊，對，就是他們一直在那說什麼卜爺啊。咁你諗下，卜爺，卜嘅意思即係努力拼搏嘅意思。哦。咁個嘢咧，顧名思義係東西啊、目標啊之類嘅嘢。咁咧，佢哋合埋一齊咧就係拼搏、努力啊，向個目標出發啊之類嘅。哦，那很正能量哎，那很鼓舞人心啊。咁梗係㗎啦。哦，那姐姐，那咱們一起卜爺咯，怎麼樣？